完之后，哎呀，我打嗝了，完蛋！啊，天呐，我开始打嗝了，怎么办？完蛋了！嗯嗯啊嗯，完蛋了！喝水，我身边没有水，我的天呐！我跟你说，我以前深呼吸有用吗？深呼吸，喵喵，Hello 大魔王，我怎么办？嗯，天呐！谢谢设想师给大佬地茶。办，我身边没有水。哇，完蛋了，肯定很吵，都是这种声音。你们千万不要，千万不要把这段截出来给我做什么鬼畜啊！我拜托你们了，求求你们了。因为我有的时候，就我之前在缩略图的时候嘛，然后我就会很害怕。我就很害怕，如果唱那个抛硬币的时候，如果我突然打个完蛋了！如果我在抛硬币的时候突然，我在抛硬币的时候如果突然打嗝了怎么办？我就非常害怕这种事情的发生。咽空气，我要现在咽一点口水进去。谢谢南珠沙华的小星星，不许笑我，你们不许笑我，不许笑我。我现在吞口水，我妈妈以前一直教过我的说，我不行了，怎么办？我不行了，我背后是什么？我背后是我自己。我身边没有水，我身边没有水。我要喝，给我看一下啊，或者按拇指和食指，憋气30秒，开始了。我还是吞口水吧。我去喝点水，等会儿让我妈妈倒点水。我一打嗝非常难停下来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所以我非常害怕，说如果有一天我在公演上面打嗝的话，那我不会完蛋了吗？我去喝口水，你们稍等一下。老妈，我打嗝了，我倒点水。不晓得，我们去了，我去了老多。
笑啊！看吧，哎，怎么不行啊？还不行啊？嗯，为什么会这样子？要喝喝小口。我看到个憋气30分钟，憋气30分钟，我人还在吗？请问，请问我还能活在这个明媚的世界上吗？分7次下眼，谢谢啊，读的关注。要不你们跟我一起憋气吧，我们试试看。怎么回事？我不是喝了很多？我真的是一个，一旦打嗝打出来，一旦打嗝开始，我就是一个很难停的人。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吃点东西会不会好一点？我是不是因为吃东西了，所以我刚刚吃了一个香辣手撕素肉，所以才打嗝。酒窝说唱歌可以治打嗝，酒窝骗人，骗子，你们骗子！谢谢，欢迎景景，你们不许说我，你们不许那个，不许截出来，听到没有？这样的话就可以做你们的起床铃声。我一点威慑力都没有，不可以，不可以，不可以笑。是该向前吗？是该退后吗？犹豫难以抉择的 no more chance，请你告诉我，实现这种可能性到底有多少倍重？是该向前吗？是该退后吗？没有去尝试的话 ，no more chance，就连我自己还不能决定，只能看上帝旨意，我的爱抛硬币决定，你的眼神温柔就像我身上。哎，好像真的哎，心跳加重，藏不住激动，却被看透。感觉你像是在等我，最后能否说出口？撩动我的迷人计，撩动我的迷人微笑，暗示什么？哎，真的耶！是该向前吗？是该退后吗？没有，怎么唱？是该向前吗？是该退后吗？犹豫难以抉择的 no more chance，请你告诉我，哎，真的不是好了耶！实现这种梦，可能性到底有多少比重？是该向前吗？是该退后吗？没有去尝试的话，no more chance，就连我自己还不能决定，只能看上帝旨意。我的爱抛硬币决定，真的耶！啊，好啦，我好开心啊！